2个穴位调理咳嗽咳痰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反反复复一直咳，嗓子里总有痰，睡觉也不踏实。而中医认为久咳伤肺，长期咳嗽咳痰，有些人甚至咳出了慢性支气管炎。今天跟大家分享2个穴位辅助调理咳嗽咳痰。第一个是天突穴，天突穴在我们胸骨上这个窝窝的中央，那么我们可以用手指去揉按，或者捏起来这个皮肤轻轻的揉10到15秒，反复这样揉它几次，那么它有宣肺止咳、降痢止呕、化痰散结的作用。第二个是丰隆穴，丰隆穴就是在我们这个膝眼的外侧，跟我们外踝上缘这个连线它的中点，那么这个地方是我们足阳明胃经的这么一个穴位。那么尤其是咳嗽痰多的人，我们用大拇指点揉，揉到它有酸胀感，那么它有健脾化痰、止咳平喘的作用。另外，久咳伤肺，长期咳嗽咳痰不是小事，如果咳出的痰特别多，色白清晰，而且咳中带喘，那么可以用一个中成药黄精油胶丸来调理，它能祛痰镇咳平喘，非常适合经常咳嗽咳痰甚至有慢性支气管炎的人。你学会了吗？